美方也终于同意了，我们可以再买另外一些新型的爱国者三型飞弹，就增程型的，包括本来的射高24公里，嗯、新的呢增程嘛，哈，高到35公里，比旧的增加了50%以上啊，哈、嗯。然后呢，这个要请教张成大哥，当时那个时候旧的叫做低成本构型了，哈，就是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的。我们必须买多，所以把成本压低，预算的问题等等，跟这个新的增程型比起来，两边有什么不一样？新的增加了什么战力吗？好，我说一下啊，爱三怎么来的？其实爱三从爱二衍生出来的。Yeah. 在第一次波斯湾战争的时候呢，那个以色列，美国在以色列那个地方部署了爱国者二型飞弹，然后经过美国的从把整个射控系统、整个导引系统重新调整之后，就用爱二。拦截过，成功的拦截飞毛腿飞弹，嗯，好、哦，这个东西也激发了我们，因为我们在1995年导弹危机的时候，我们其实那个时候的中华民国基本上对于弹道飞弹的防御是零，那个时候也激发了我们要买爱国者二型飞弹进来。好，那美国在这个背景之下，他们也想说，他们是应急的把爱国者二型调整成一个弹道飞弹拦截系统，那是不是最合适的？其实不是。好，因为不是美国也很希望赶快把建构一个美国他们自己的所谓弹道飞弹防御系统。那我们军方常常有句话，先求有，再求好，哈。所以这个 cost reduction initiative 就是在那个背景之下，就是先做出一套爱国者三型。我们现在在军方中，我们通常叫基本型，就基础型的减、哦、配型，对，减配型也不太减啊，就是。基本功能有的、okay. 啊、基本功能就对弹道飞弹拦截基本功能有的一套的爱国者飞弹、嗯、那这边我觉得这边写这个节目很专业，写射高两个字哈，这因为在很多节目里面把射高跟射程混在一起讲，高是这里嘛，对，程是远嘛、嗯、好，因为爱国者三型它重点呢是在拦截弹道飞弹，所以它的重点就是在我对于高度可以到什么地方，通常24公里高空的话，大概只能做一次的拦截，一次的拦截，就是弹道飞弹从返回大气层之后，嗯、我们从 detection 侦测到它到发射，通常咻两颗一起上去，然后打一颗，然后通常就一次拦截机会。好，那现在拦截率通常有多少？假设是这个原始的，以我所理解是这样，通常咻的一颗的拦截率大概是70%，70%，这是我们军方在设计武器系统基本标准，嗯、就咻的一个在70%，OK，咻的时候要达到95%。好，我们通常是这样设计的。好，了解。那现在右边的叫 missile signal enhancement， 就是增程型，其实这个增程是增高的意思哈、yeah. ，它从24公里提升到35公里。35公里之外呢，这 MAC 这种构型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它不但把射高拉高之外，它有一个很特殊的能力呢，是到最后阶段，就是它飞弹发射出去，通常因为越往高空跑，因为地心引力的问题，它的动能会越低。对，所以它在整个设计上呢，它做了一件事，它叫 two segment 的guidance， 什么意思呢？在最后的有个加力阶段，就是越接近目标之后，反而跑得越快。好，这个反而最后冲刺，最后冲刺，对对，这是那个 MS1 构型里面最特殊的一个地方。所以为什么它不但增高50%射那个射高之外，也把拦截率也提高了。好，这两个摆在一起之后呢，爱国者飞弹系爱三的系统就有两次拦截的机会，这个就很重要。那我们以这个基础来跟观众朋友分析一件事情啊，就是说，在增程型，因为它提升了一些性能，所以它的构型上，它体积上比原来的所谓的。CRI 这种基础基本型呢，大了很多，所以在一个发射架上，当作基本型一个发射架是16枚，到了增程型只有12枚。对，好，我为什么要特别提这件事情呢？是因为坊间有些媒体说，刚您提到就是说，我们要送回美国做的时候重新建测嘛？那有些观点是这样讲说，因为我们要送去重新建测的目的是要提升。CRI 这个版本的性能，我想这个人我说个说明、哦，其实没有这件事情。我们这个重新建设这件事情要做什么呢？是做所谓的我们叫做在我们军方通常叫做延寿工程，延长寿命，延长寿命工程。好，什么意思？增加的寿命，对，延加寿命。因为一般来讲，一个军方做了武器系统，当时在规划的时候，通常寿期都是20年，二十年。所以如果我们从2004年买进来。到现在已经将近20年了，所以在20年之前，我们要开始做延寿这个动作。那刚刚校伟老师说的非常好哈，我们把飞弹几个结构体先拆开来看，它基本可以分4部分。第一个部分呢，就是弹体部分，弹体；第二部分叫推力的部分，叫火药的部分，火那个燃料的部分；
第三部分叫导引的部分，电子系统的部分，第四部分就是它弹头的部分，弹头，那就是武装部门的部分，大概这四部分。好，我为什么先把这四部分打开来拆开来讲呢？一个爱国者飞弹在台湾的时候，它是装在弹箱里面，对，弹箱里面。好，那弹箱里面呢，它有提供给我们一套叫 ATE Auto Test Equipment 自动测试的一些装备。我们平常在弹箱有一个 cable 接上了 ATE 之后，它会帮我们检测里面哪些是好的，哪些是坏的。好，它会帮我们检测哪些是好是坏，基本上大概都在电子回路上面。电子回路上测好跟测坏。刚刚我讲的其他部分，结构的部分，弹体结构的部分，推进燃料的部分，火药的部分，这三个部分是测不到的。是测不到的，所以。我们军方有所谓的厂级保养、厂级维修，什么意思呢？就把这个弹要拆弹了，整个拆开来做细部的检测。这个在台湾就可以做了？不能做，也不能，不能做。我们自己做的天空飞弹当然可以做。那现在我们能对爱三自己做什么？还是什么都不能？有做我刚刚前面那一段，基本就是弹箱测上去测电子回路的是否正常。如果电子回路有问题的时候，我们可以把弹箱打开来。换一些电子回路的零件，我们只能做到这样子，最基本的，就只能做到这样子，其他的都不能做。OK， 好，可是像刚刚讲，譬如我们以结构件来讲好了，结构件会不会疲劳？会，它白酒就会疲劳啊，不一定要飞啊，反正白酒就会慢慢的会，譬如说金属疲劳，金属疲劳就会发生了。我譬如说，虽然刚刚有人讲说台湾比较潮湿，但我跟大家讲，在我们储存的空间，尤其弹箱的结构里面，就是要解决这个问题。但是还是因为环境的不同，它还是会某种程度的疲劳。那这些疲劳不是我们用刚才的 ATE 就自动测试 equipment 来去测得出来的，它必须送回原厂去做类似我们那个超音波扫描，断层扫描那样子去整个检视一遍。那更不要谈火药跟燃料的部分了，那通常那个时候都是重装。就整个清干净再装一次，那这些东西我们台湾是不能做的，好，必须送回美国去做。那这些东西要做的过程中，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刚讲的这四样东西，四大部分里面都会有一些元件，我们叫做消失性伤员，什么意思？就是这些东西现在市场上买不到了，是买不到了。美国做一个飞弹，美国做一个武器系统，也不是什么东西是自己家兵工厂从头做到尾的，有些螺丝什么，有些要做的燃料，某些成本也是跟外面厂商买进来，再组合成自己要的东西。那这些东西可能会消失。当消失的时候，我们受其工程里面要做一件事情，就是针对消失性伤员，我们要研发替代件。对，好，那这些替代件呢，我就像我刚讲电子零件的部分，我们台湾也不见得有。这是要送到美国换新的元件进来之后，我们再买它的零件回来换。好，所以这些替代件呢，我们也必须送回美国去。好，我肉肉等讲这么多是想讲一件什么事情呢？这一个整个 CRI 版本送回美国去，基本上不是做性能提升，而是做延寿。回来还是 CRI， 还是 CRI，、okay. 它不会变成 MSE。对，好，我刚先前面讲它的大小就已经不一样了。好，还不会因此变成 MSE。所以有些媒体讲的不太正确，我利用这节目就跟大家说明一下。那 MSE 部分我刚刚也特别提了，就是它在射高拉长之拉升高之外，其实我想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就是它不但在射高拉升高，刚刚讲最后的拦截率提高之外呢，它也增加了电子反反制能力，因为现在的弹道飞弹也知道你会被拦截了。所以他们在返回第五阶段也开始做所谓的电子作战这件事情，来干扰你的 seeker。尤其爱三，它有一个很重要的特质，我们比较熟的话叫子弹打子弹，就石头打石头啦。它是碰炸，它要直接撞到对方。它是直接碰撞的。那之前的爱二是感炸，就是它飞弹上去的时候，只要感测到那个敌方的弹道飞弹弹头的附近，它就会爆炸，利用它的破片把它击伤。对。那为什么要用直接撞击的原因，是因为速度非常快。对，好，因为速度非常快呢，那如果说我还想用所谓的爆破式的来击伤的话，很可能我会算错。但是如果我在一开始设计精准度，就是我就要撞到你，这样才会确实达到。那因为要这样要精准达到，所以现在很多弹道飞弹系统在返回地球阶段也开始做所谓电子干扰，那增程型这段有做了反制作用。GM154 它主要的性能叫做有 GPS 跟导航系统嘛，所以这样的状况之下，它诉求的是比如说你可能坏的天气啦，或者是晚上它也可以找到目标吗？这样的 AGM154 这个刚刚校委讲的非常清楚，它是一个类似滑翔的一个载具。好，那重点在它那个精准打击那个字眼上面。
为什么会精准哈？精准有几件事情，其实精准最重要的是在 terminal 最后那个阶段。对，好，那个最后这个阶段如果看不到就不精准了。那所以他这个 AGM 一五是刚刚孝伟哥有提到，就是说有他有一些类似我们那个视觉的系统在前面，好，是在前面，也就是说他可以经过某种程度遥控的方式精准达到一个目标。好，那可是我们注意他另外一个字，在这个英文名字里面有一个叫 stand off。好 ，stand off 这个字啊，这个字啊，在我们空军的装备上面 ，stand off 这个字就是视距外的意思。什么意思？就是飞行员射后是不理的，不是由飞行员去做这个精准的。因为眼睛看不到吧？对，视距外，这个视距外通常指雷达视距外。好，雷达视距外的 stand off。好，那为什么特别讲这一部分呢？就是说，它打出去之后，它某种程度可以经过遥控的方式打精准达到一个目标。好，那这一部分呢，我们也许讲的很简单，困难在哪边？在这个军种这个国家的通讯能力，如果这个国家的通讯能力不强，打出去就不跟你说拜拜了吗？说定位要准，定位准是一件事情，是通讯，就是我这个飞弹哈，这 AGM-15 是飞弹，它跟我的操控台遥控飞机那个线不见了，对，飞机就自己乱飘了，天线，对对对对，那这个就问题在这里，对，重点在这个地方，所以美国的国力强啊，不是一件小简单的事情啊。我这个叫 stand off 这个字，好，那刚刚讲的类似台湾望远镜，我这边补充孝伟哥一点点，其实如果把 AGM-154 跟 AGM-158 两个拿起来做匹配来比的话， AGM-158 就是有动力的，AGM-158 可以打得比较远，大概300多公里以上，比较远，是有个翼压型甚至可以到1000公里，那 AGM-154 是无动力的，是用靠滑翔的。那因为这个中科院那个万箭弹的总工程师是我的一个学长，他那时候他在做的时候，我跟他还蛮 close。他后来是我们天箭计划副主持人哈，那现在也是快70岁了哈。那我知道他开始做这个案子的时候，其实跟美国 AGM-154是同时开始的。就是说美军开始有这种 concept 这种概念的时候呢，那我们中华民国的天箭计划也开始在想这个事情，就怎么样子来做这么一个遥控的这个远程打击飞弹。那有一点不一样的在哪里是我们所做的呢，我们所谓的精准打击的方式跟美军做的方式不太一样。我刚刚提到说一个国家的那个通讯能力要很强，那我们事实上我们有这个限制在，我们有我们的困难度在，所以那个时候有些我说暗黑科技，中科有些暗黑科技克服了这件事。为什么？所以为什么中科万箭弹一出来就说200公里？现在有个新闻说延伸到400公里。其实我们有些技术正在延伸中，那我们这个打击可以更远的。这个东西，因为这个图是从澳洲空军抓来的，好，它其实有些好朋友，包括了结构上都差不多啦。你有建设型的，或者是水下潜艇型的。我们现在最需要的是这个反舰型的吗？这样讲哈，基本上鱼叉飞弹就是反舰飞弹。那您刚提的是它从哪个载台发射的问题？载具。对，它是从飞机上发射的，是从岸陆地上发射的，还是从潜艇里面发射的？所以有都叫84，有 RGM， 有 UGM，UGM 是潜艇发射的 ，AGM 是空中发射的，好，都是鱼叉飞弹。那我想提一下，我们空军的 AGM-84 早期是 L 类型的，好，我们已经有了。那上去年川普总统特别在卖给我们的 AGM-84 是 H 这个构型的 H 构型，但 H 这个构型呢，它有个另外一个名字叫 SLAM-ER。我一解释下 S 这个字，我们刚刚提到 stand off 就是视距外的意思，就是这个 stand off。哎，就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它那个射程可以到270公里，270公里很远哦，因为一般的飞机哈，通常他自己飞机上雷达可以导控的距离大概到150到160，差不多就到那个距离。所以 stand off 这个是270公里很远。后面 LAM 就是对地攻击飞弹的意思。Okay. 好，那 ER 这两个字，一般的人不知道把它翻译成真诚。我要特别跟他讲，如果大家上网去查英文版的，好，英文版的 AGM-84H 那个 ER 到底什么？它叫做 expand response。什么叫 expand response？ 刚孝伟哥提到了，就是说我们一个 SLAM-ER 打出去之后，怎么叫 expand response？ 我本来赋予你打 A 这个船舰，但是结果呢，到了目标区之后，我指挥系统，我的直管通信系统可以叫说，你现在改成去打 B， 就 extend 原来你的 response， 好，让增强你的反应能力。Okay. 那这个功能如果没有很好的通讯能力跟直管通信，甚至战场管理是做不到的。所以那时候我在当我看到美方要卖给我们 SLAM-ER， 就是川普总统同意的时候，我心里想，其实他配套的
应该我们国军要记得要把那个也买回来。什么？就是刚刚讲整个直管通勤的，跟通就指挥管制通讯，包括跟战场管理系统。这个怎么配套啊？这个是一个多大的项目啊？这非常大的项目。对啊，这个不是只有飞弹本身。如果这套系统可以买过来的话，那意义就不一样。那我再补充一件是公路型这件，就是鱼叉飞弹基本上是公军舰的。我大概说明一下，如果这个是个军舰，在海上的话，在海上的军舰的背景是干净的，干净的。可是当这个军舰呢，它在港口的时候，背景就不是单纯的，好，所以在以前我们在做研发的时候，这个叫做什么呢？这叫做我们叫做在港舰攻击，就是攻击在港舰。在港舰。对，就是一个我们是反舰飞弹，但这个飞弹到底这个舰到底是这个目标到底是在海上，后面是干干净净的，还是它是在港口里面的？好，那这个目标变这个公路就是在港舰攻击的时候，目标辨识能力要很强。比如说，举个例讲，我叫你去打南海号，你就不要去打到辽宁号，类似这个样。你还辨识它到底什么什么号？你到港口里面打这个军，你不能打了别。它居然具有这个能力，它就会有限度的公路能力。但这个东西一定要澄清另外一件事，这不等于巡弋飞弹。好，巡弋飞弹是能够做地貌飞行的，叫巡弋飞弹。那我们在做反舰飞弹里面，如果有限度的可以公路。它基本上是还是回到刚在港舰攻击的那个层次，而不是所谓的刚刚提到，就是说是那个巡弋飞弹的功能。这个精准打击飞弹哦，是美国2014年哦，它所提出的第三次的抵消战略哦，陆军是推出了多域型的战争的跟这样的概念，同步跨区域的这个火箭的火力啊，还有全机动性的，然后让这个陆军的这样的一个作战领域可以从陆地向空中向海洋向太空甚至是网路等等的一个领域哦，所以这样的一个飞弹相当的强哦，它是用海马斯的一个系统来作战的吗？我先讲一下，我既然提到海马斯，我就从海马斯谈起哈。我们去年在川普政府时代，我们跟美国买了几套海马斯进来，三套，应该是九套了。九套。好，我先讲一下海马斯哦，这个利用这机会跟观众朋友澄清一些概念哈。海马斯是发射平台，好，是个发射平台，它是个多管火箭发射平台。那其实我们买的重点是这个 ATMCMS， 在海马斯这个发射平台上面可以发射的一个火箭弹，是火箭弹，不是我们要讲飞弹了，是火箭弹。什么是火箭弹？最近以色列跟巴勒斯坦不是很热闹吗？他打了很多的火箭弹。火箭弹跟飞弹最大的差别在哪里？火箭弹是陆军炮兵的延伸，炮兵不是打炮弹吗？那炮弹 它的动力就是出口的蹦一声，就是那个它唯一动力。火箭弹跟炮弹的差别在哪里？是它出去之后它还有动力继续往前飞，这是不是把炮弹的打击射程整个延长了？好，这是火箭弹跟炮弹最大的差别。但为什么我说它是火箭弹它不是飞弹？因为它还没有像飞弹一样那么完准的导引系统，可是在这么有完整导引系统，它会造成怎么样的效果呢？就像我们打炮弹，打出也是个面杀伤，那个一排炮砰打出一个面就被杀伤了。那我们看最近加沙走廊的事，也是一个面这样子过去的。好，那可是这个对军事上来讲呢，就是我们军上想两件事情，第一个要打得远，第二个要打得准。好，如果又打得远又准，好不好？好，所以我们这个 ATMCMS 呢，它就是一个火箭弹，但是加上美国全球的所谓的通讯系统，比如说 GPS 等等的加总在里面，它让它打得远又打得准。可是注意看一下，它射程只有300公里，这300公里怎么来的呢？在2019年有一个美国跟俄罗斯中间终止了一个叫做中程导弹协议，在那个协议里面呢，有规定说，美俄呢，在这个不能再研发超过500公里的中程弹道飞弹，有这么一个协议在，所以在这个协议下，呢，美军呢就守规矩，我只研发这种的，没有超过这个500公里的。我好像川普时代之后，他们2019年就终止掉了。终止的，因为俄罗斯可有没有遵守不知道，但确定有一个国家没有遵守，叫中国大陆，因为它完全不在这个协议里面，它可以任意发展它的弹道飞弹。好，所以为什么现在这个题目会出来达400公里？将来可能更远，500公里甚至1000公里都会有。为什么会提出这个概念呢？就是说他希望美军的陆军的精准打击能力不是在受限于这个300公里、400公里，甚至可以越来越长。那这个东西呢，并不是用喊的就出来的，
要做研发，所以美军现在最演力最长的就是这个300公里。所以其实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精准打击飞弹，它有所谓的研发，也有所谓试射。从2019年到2020年哦，就已经试射三次，而且呢说85、180甚至240，而最新的哦，你看。也有在前几天嘛，前几天他在新墨西哥州这个飞弹试射场的试射第四次是长达400公里，而且还是试射成功的哦。那我们可以看到他这个最大射程可以说达到了499公里，而且呢，他有这个先进的制导系统啊，跟踪多重目标，这个跟踪多重目标让他的打击的准确度，或者是他对于这个对抗敌军的这个火力会更好嘛？我先补充一下。他准备到499，也蛮有趣的，就500减1，像买东西一样，还没到500公里。他是因为那个协议的关系。当初协议，因为这个计划是在那个时候做的，好，那个时候开始到499公里，所以他准备在这个实验会在今年八月做，好，今年去超过500公里的就是499还是499，因为那个计划是从那时延伸过来，但是在2025年的时候，他们要准备拉长到超1000公里。好，那这边2023年他们开始就会做一件事情呢，把换装他们 ATM CMS， 还是用海马斯的那个发射平台换装他们 ATM CMS， 然后可以开始有499公里射程的那个精准打击飞弹。为什么要提出这个精准打击飞弹的概念？因为美国陆军提出另外一个重要概念，叫做 MDO， 叫多域战的概念 ，Multi Domain Operation。什么叫 Multi Domain Operation 呢？以前陆军呢、啊？在美国的军方结构下，陆军就负责地面作战就好了。你或衍生的其他地面作战呢，那就找空军、海军协同作战。那从来没有听过陆军去协同海军作战，协同空军作战，从来没听说过。所以现在陆军有能力可以去协同海军，去支援空军，而不是以往的海空支援陆军這樣。对，他们想提出这个概念，就是说他们甚至想将来到太空、到网络都想往去支援。那在这个概念之下，他们就需要有比较新的武器出来。这种精准打击飞弹其实是火箭弹，这个概念就出来了。它怎么样呢？它在那个 Lockheed Martin 出了这个报告里面有一个例子是这样子。我们想想看，它例子这样说：今天有两架 F-35 的战机过了所谓的我们的边境，到了敌方去。通常这 F-35 战机逆中弹去的目的呢，就是要破坏敌方的设施。他发现了有两个重要设在里面，结果竟然不是 F-35， 二算子做侦测，他通知陆军用这个所谓的精准打击飞弹，先把它摧毁掉，让后面的 F-35 可以遂行他原来的任务。因为 F-35 本来是某个任务，就发现了有隐藏的，譬如 S-400 的那个防空飞弹在那边等等，他就通知陆军来做这个打击。这就是一个例子，是。陆军支援空军作战的例子。那在这个例子之下，他们讲说将来呢，希望能够从打固定目标，将来可以打移动中目标，增强美国陆军所谓精准远程精准打击的能力。我们现在台湾在去年的时候，这个美国对台湾军售有售我们海马斯系统，那我们有这套的这个精准打击的飞弹吗？如果这对于这个中共来讲，这算不算是可以打到他们的视线？这样子。我们就是300公里 ATM CMS， 我刚提到海马斯是载台，上面的飞弹就是 ATM CMS。所以这一次去年军售，我们会有300公里的 ATM CMS。有，我们会买到这个东西哈。那这个对我们来讲，什么？我们叫做跨海作战。我们是跨过我们台湾海峡，直接对它的陆地上做远程精准打击，有这个能力。所以我们可以对他们的重要的港口、机场，甚至部队集结。或者弹药库等做精准打击，所以如果我们是部署在可能澎湖，可以共往它内陆来打吗？当然可以，对，当然可以。所以这个对于台湾的话，整个一个对于中共的一个吓阻力是不是更加的有威嚇性？要这样说哈，我们台海两岸作战以前叫做反渡海作战，渡海跟反渡海作战。那今天我们把思维从反渡海作战提升到跨海作战，那就是。决战境外的源头打击能力，如果有这个能力，一定会让后面的反渡海作战更好打。